你是不是也常遇到那种客人走进来看一看、问一问，结果就走掉啊？其实他只是觉得一次付太多有压力啦。店家真的可以免费申请汉润免卡分期服务。客人分期，你成交率直接飙起来，这不是爽赚？但现在正在找10万家特约店，目标直接把全台813万没有信用卡的客人接回来。那市场有够大，你不跟上真的会被甩。真的啦，我朋友的店上周才申请，客人整个多一挂。这是什么你知道吗？利率手续费还可以让顾客自己负担，店家是零利率，就你不用花钱，客人还更愿意买。这谁不办这个？和润最快1天就把钱拨给店家，资金周转快到我吓到然后现在分期付款是店家收款的新主流，你不做真的会被同业电爆。真的。我老板也叫我去办，你快去啦！